Ricky 哎，录了哦。应该第一个赛吧，第一个赛啊。哎，还有上啊，第3场。可以啊，直接对吧？就这样啊。啊？无啦，因讲要拍你啦。我今天脚受伤。被画的哦。对啊，脚趾给咬。那现在都才是业无啦，伊就知你受伤才拍赢你啊。打算嘛，其实跑的也不是就昨天之前吴老师就是趁这个机会啊，趁你病要你命的，把他这个对，不然你有那么坏吗？不要讲那么坏。对啊，豪文哥，勇哥配啊，他们两个，都来怎么样？来。好了，谢谢了，我回去看看那个姿势我做的。好，AQT 也可以是啊。他有给你灌那个好。
不是。啊！